吃对东西跟吃坏东西，在小孩子反复感冒、反复咳嗽的过程中，占着决定性的一个因素。我往往接诊的时候，听到很多家长说，我家孩子就喝了点牛奶，然后吃点冰的，为什么咳嗽又开始反复了？其实谭医生告诉你，孩子在感冒恢复期间，忌口非常的重要。因为从中医的角度来说，五脏六腑三疫皆可为咳，不止于肺也。所以咳嗽不单是肺气的一个问题，尤其是反复咳嗽，它肯定是脾胃上面出了问题，所以才会反复咳嗽。我们一定要吃一些健脾消食的，吃一些固护脾肺之气的一些食物，去调理小朋友的身体。像我们可以经常炖点山药、山楂、茯苓、太子参，把这几个药炖成粥给他喝，里面既有可以补脾胃的，又可以祛湿的，又可以消食补气的。这几类综合起来的话，对于小朋友那种反复感冒咳嗽能起到一定的效果。除了上面我提供这个小方子之外，平时的饮食也一定要注意，要吃清淡一点，不能吃油腻辛辣的，以粥为主，吃青菜，然后可以吃猪肉。猪肉是平性偏干的，它不会伤到小朋友的脾胃。粥它是五谷里面的最容易消化跟吸收，青菜的话，它可以有效的帮助小朋友润滑肠胃，帮助小朋友的肠道保持通胀，这样子孩子就不会便秘。腑气通畅的话，他就不会容易积食，体质会好些。我们很多家长会担心小朋友单吃这几种食物会营养不良，其实完全不必担心，因为咳嗽的时候脾胃虚弱，这个时候吃太多太杂的话，反而对小朋友脾胃不好，造成小朋友脾胃的负担，进而加重小朋友的咳嗽。